哎，那日只杀得天昏地暗，日月无光。传说那李相夷是中了金渊盟的圈套，被人下毒啊。不过金渊盟没多久就被四顾门铲除了，但这个四顾门啊，随后也四分五裂，只留下一个江湖行堂百川院。李相夷不是天下第一吗？天下第一怎么会死？李相夷肯定还活着，他的剑那么快，肯定能一剑杀死狄飞升。不对，肯定是大魔王用快刀把他杀死了。恭喜你啊，有喜了！你神经病啊！我能怀什么？我是来看我的腰，腰！哎呀！虽然你伤的是腰，可人家街头王娘子伤的是心啊！我来看腰，和王寡妇有什么关系啊？别乱动啊！我也奇怪，王娘子她为何把你的腰打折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面上生疮，舌苔厚腻，必是急火攻心所致啊！待你店里生意兴隆，你老婆笑容满面，可就问题不是她。你说你的腰是从隔壁村拉猪回来扭伤的呀？但这上面分明有洗衣锤留下来的八角形淤痕。你一个卖猪肉的，从领子到鞋脚都干干净净，还透着皂角的清香。哼，这巧了，街头王娘子啊，就是洗衣为生的。好了。王寡妇做生意，我照顾她生意不行吗？那当然可以了。从隔壁村拉个猪仔回来不过10里地，这路程这么短，有必要路上停下来洗个澡还吃一顿吗？是这种八珍养胎饮吧？哼，桌子底下放着送子观音也不敢正大光明的去拜。你是想要孩子又不想去负责，难怪被别人一脚给你踹出来。好了，5两银子，每人付1次。你抢劫啊！这几副膏药5两银子，不想要，行，不想要没关系，我找你老婆去要啊。哎，别，我要，要，给你，给，谢了啊。走了。这块肋排不错，肥瘦相间，晚上可以做个好菜。呸！你这个痨病鬼，你半夜咳的，整条街都能听得见。你扣那些银子，你是该进棺材呀，你还是去投胎呀？啊！我可以给狐狸精养老啊，是不是啊，狐狸精？你就是神医李莲花？谁？神医李莲花？不是啊。哟，李神医，你回来了。去年3月，是不是你在益州铁甲门将气绝的施家3公子施文觉救活了？哎呦，我这个人吧，就是记性不大好，这好像可能又不是我。我要你帮我治一个人，一个死人。
大哥，街头左拐8里地有一家义庄，价格公道，童叟无欺。我觉得你把这位仁兄给烧了吧，等他来世投胎再相逢比较快。哦，对了，不好意思啊，街头王铁匠还等着我去正骨呢，先走了啊。百川院武训开始。兄弟，问一下，这加州城灵山派怎么走？你要去灵山派？你这年纪有些大了吧？哦，那边好多要去灵山的，你去问问吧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听说灵山派要找的这个人，是他们门派掌门的继承人。要我说呀，如果能找到这少年的话，那这个少年能继承灵山派全部的财产。哎，你说哪家孩子能有这么幸运呢？丙申年4月初6生，莲花痣。王福，你这是要干嘛？少爷，我就是4月初6的。你看这个痣像不像莲花痣？王福，你这都多久没洗脚了？我看你脑子才有颗痣吧？这种事儿你也信？王福，阿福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到处找你。表哥，那告示你看没有？那分明说的就是你啊！走，跟我去灵山派。等等，什么表哥灵山派的？把话说清楚再走。这灵山石童的事情一出来，我一想，这不就是我们家旺福吗？我赶紧去山庄找你，山庄的人却说你跟大少爷跑出来了。幸亏叫我在这儿遇到了你。我们来也正是为了灵山派掌门登仙之事，你把你知道的都说清楚吧。这灵山派主要是风水玄门宗派，信徒众多，所以也富得流油。当然，跟方家大少爷您比，那是比不了的。但是在咱们当地啊，那也是数1数2的。但是这灵山派啊，不能娶亲，一旦掌门没了，那也就只能失踪极徒了。不过7日前，灵山派的掌门人竟然当众蝉蜕登仙了。师傅，该开坛了。不慌，诸位信奉我灵山派已经多年了，今日唤诸位前来此地，并非为了宣法，而是跟诸位有缘人道别。本尊受天神指点，修得3花聚顶，武气通元，将撇下这尊肉身离去，留下金身护体。日后见金身，如见本尊。恭送掌门蝉蜕登仙。事情就是这个样子，就这么死了，成了金身，千真万确。阿福，这就是命啊！你说打小你爹抛弃了你们娘俩，你娘又早逝，表哥本以为你这辈子可能就这么命苦，可谁知还有这等好事等着咱们呢。这件事听起来这么热闹有趣，看来本少爷是非去不可了。啊，不是，轻点！哎呦，咱们是。诸位乡亲，各位教友，仙师于本月初7蝉蜕登仙，留下真言，由灵童来继承灵山派，故此在今日举办这场灵山石童大会。为了以示公正，我们请来了阴山派马长老、鹤龟派杨掌门来见证。选出来的灵童将继承灵山派全部财产，包括3家分坛、400亩地以及商铺12处。
哇，旺族要是能分到这么多钱，那他就可以改名叫旺财了。鉴于师傅没有留下任何明鉴之法，所以下面请各位灵童上前，在师傅他老人家金身面前手敲玉磬，磕头请求明示。这如果被认定的灵童才有好处，那其他的灵童呢？危险！快停下来！快灭火！这边，我们不是灵童，我们擅长作假，不选了。青山兄的法子是有些古怪，但这位小兄弟看着是唯一没有着火的，莫非他就是王道长显灵选中的灵童？这根本就不是什么显灵，这是一起人为的纵火案。你休得胡言乱语！这是我刚刚在玉磬里发现的火石，里面有引线，连着的是蒲团下的棉花，这才会着火。这个是有人故意事先弄好的机关，你们可有人知道此事啊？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些都是些不值钱的老物件，平时随意丢在库房，并无人看管。你们可曾见过什么可疑人等？没有。这个是磷粉呀，磷粉才会一点就着。哎，那不如先查查看看谁接触了这些孩子。既然你说这是纵火，那唯独偏偏只有你家小厮安然无恙。那现在看起来，你的嫌疑才是最大的。你知道我们家少爷是谁？在下多愁公子方多病，乃是百川院的刑探。我们刚到此地，也从未到过贵派，如何有时间和机会下手呢？既然这一时半会无法自证，不如给我们百川院一个机会，一定将此事查个水落石出。这位方少侠是百川院的人，我们自然信得过他。但是这位旺福有没有和外面勾结，很难说。他留下，等石童大会结束，查明真相，再把他交还给你。等等，此事还没有查清楚，你们还要继续吗？万一这暗中之人继续对孩子们动手，谁负责？公子有所不知，今日的灵山石童大会是掌门生前定下来的，我们灵山派不能一日无主啊！不行。哼，诸位莫急啊，我呢倒是有个主意，不知当不当讲。我听你们说来说去呢，无非就是因为这个王掌门没有留下如何检验灵童的方法，这才引出了乱子。那不如呢，让在下去和青山掌门聊一聊，弄清楚他的想法，不就好了吗？你胡说什么？我师父已经先去，你如何能跟死人对话？三师弟，阁下又是哪位？在下李莲花，不才略有一点神医之名。原来你就是那个将铁锹大侠起死回生的神医李莲花呀！哈，正是在下。久闻大名，没想到在此处遇到了您这位圣手啊！你要干什么呀？你看，此事也并不简单，让我查出凶手，放了一马入伙来。不行。你还是百川院的刑探呢，你怎么一点良知都没有啊？啊！你看一看，你看看这些单纯的少年都被烧成什么样子了？你忍心看到他们在遭殃吗？再烧了，你抓到一个凶手都比抓一个假神医好得多呀！哼！如今这个青山掌门已经回天乏术了，在下呢懂得一点还魂之术。诸位要是信得过我的话，不知可否让我试一试？我们怎么知道你有没有装神弄鬼，假冒师傅旨意呢？休得对神医无礼！
我们信得过你，就按李神医说的办吧。还有，请将掌门金身送回他生前屋内。我还需要他的一些随身之物，来施展我的还魂之术。两位，这就是我们掌门生前的住所。说说吧，你那什么死而复生的铁枭大侠和铁甲门少主，又是你耍了什么把戏？唉，这个铁枭大侠遇到仇家之后呢，不得已跳崖，被人误以为他已经死了，就把他埋在这个土里。你说这巧不巧？我路过的时候听到声音，于是呢就把他挖了出来。至于这个施文觉啊，这个人吧，一心想要考取功名，哼，却得不到家人支持。这个人就更有意思了，他假装自杀，可是呢被我看出来他是在演的，我也没有拆穿他。这两个人呢，自然就不会说出真相了。事情就是这样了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这就传开了。哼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你这所谓的名声，都是你招摇撞骗得来的吧？我只是眼力比别人好一点而已。一个人混江湖啊，总得有点长处。长处？你这叫什么长处？叫庄大运还差不多。你也别不服气，这运气呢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这话说的没错，有言在先，若我帮你这把，咱们就算两清了。那也得看看你能不能功过相抵。哎，你不是眼神好吗？咱们俩打个赌，看看谁先能查出他的死因。我不仅知道他是怎么死的，我还知道凶手是他3个徒弟和他管家中的一人。你凭什么？哎，你看啊，他这个手势眼熟吗？归西宫。不用探了。归西宫呢，最多称3日，3日之后呢，需要在他的百会坛中穴上施上3针才可见效。此刻呢，都过去11日了。早就死透了。王青山施展归西宫假死，必须要找心腹之人将他唤醒。可那个人并没有为他施针，所以他就闭气而死了。难怪你说这凶手是那4个人之一。这种见不得光的秘法，必须要找身边最亲近的人相帮。而这灵山派当中，只有这4人是王青山身边最亲近的人。哼！你一眼就能看出来，只不过你使用过相同的招数罢了。我的话呢还没有说完。你没发现嘴唇的金箔格外的厚吗？这是死前受伤了，所以凶手要用厚厚的金箔掩盖住血迹。你把他背后的金箔刮下来。你，帮你一次。难道是五毒掌？你认得呀？这五毒掌是金元盟奔雷手星雷的成名绝技。10年前金元盟被灭，教中的大部分人都被百川院所抓，但还有些漏网之鱼。这星雷就是其中之一。没想到这么多年，竟然一直藏身在这。走吧，去掌门登仙的地方看看。或许啊，
能找出其他的线索吗？为了破案，为了破案。这天际堂呢，基于设计，你应该懂得也不少。这次我考考你啊，这大变活人的把戏是怎么唬人的？哼！此处有暗格。果然，当日奔雷手事先在石板下藏好一个金身，等王青山在众人面前入定假死之后，趁乱将这王青山沉入内阁，用金身替换。但你别忘了，这是在众目睽睽之下，就算那手脚再快，也逃不过几百双的眼睛啊！大家可都是亲眼看到掌门画的金身。铜镜，金粉。我知道了，还行啊，不算辜负百川岳行探之名。哼。唉，可是我始终想不明白，这王青山为什么做这一出假成仙呢？来，看看。这不就是本《三字经》吗？有什么奇怪？你读《三字经》的时候多大呀？本少爷聪慧过人，3岁便熟读《三字经》，比我笨些的也就5、6岁吧。对啊，这王青山50有余了，怎么还会有本《三字经》呢？除非他有一个孩子，他想找的灵童不是16岁，而是6岁。这下就说通了，这灵山派不可娶妻生子，他若不想把门派的产业留给徒儿，而是留给6岁的私生子，便只能用这个法子。这个主意没准还是奔雷手给掌门出的，正好借此机会设法将他自己有关的孩子变为掌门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我们现在去哪儿？去和掌门聊一聊。你还指望那个死人给你答案啊？给你的那本书翻到有标记的那一页。小孩的签名，他既是私生子呢，不能跟他爹姓，那就只能跟他娘喽。所以呢？所以啊，我有个计划，不知道天机堂少主做一个打破金箔，让死人变活的机关需要多久？过来。你果然是个老狐狸，承让。所以需要你这只小狐狸搭把手呀。王掌门的头七已过，魂魄离体太久，在下已经尽力了。今日午夜回魂一刻，在下做法之时，还请诸位弟子离院子远一些。我与掌门对话之后，会把掌门的意思传达给诸位。
地玄宗万气之根，魂魄入体，各归其位。请。大师虽已脱俗登仙，今日莲花不得已召大师回魂，只为请教，谁才是大师要找的灵童？明白了，大师一直有一个放心不下之人，在今日午夜将托梦给灵童。若明日谁能答出此人姓氏，再将此人姓氏公之于众，那个人就是真正的灵童。那还请大师将答案写在这张纸上。在下已牢记，大师放心去吧。烧掉了一半，只看到了一半，这到底是什么信？这不就是鹤？我看得真真切切，是鹤。鹤。这是掌门昨夜给我的答案。有劳朴管家了。正确答案就是贺兰。原来当真是你，你就是那个天血灵童。我不是啊，我明明上面是……你明明交的白卷，有人换掉了你的答案，对吗？对。这短短几步路，有谁能换掉你的答案呢？朴管家。啊！你手中的那张空白卷，快拿出来啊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哎，这都是他的猜测，这里面有误会。再说了，现在只有他写出了正确答案，那他就是真正的天选灵童啊！谁告诉你这就是正确的答案了？昨日的那张纸上，从头到尾就只有一个“鹤”字。是不可能，哼，只不过是做的一出戏罢了。一般人呢，看到烧掉的一半，也只会猜出是个“鹤”字。唉，谁会想到，这鲜为人知的负心贺兰呢？只有杀死掌门的凶手才知道，掌门最在意的那个人，就是他的情人贺兰烟了。走。
说什么？什么杀死掌门？什么情人？师傅明明是登仙化金身而死，众目睽睽之下，大家都看到了。灵儿，王金山刻意挑在日落之时飞升，就是为了利用这琉璃壁来把黄昏的光投射到撒了金粉的铜镜上，再聚集到王金山的身上。远远一看，他就成了金身。于是趁大家都在低头拜别，奔雷手便正好有了时间偷梁换柱。没想到这么简单的障眼法，却把大家都给骗了。难道蝉蜕登仙之事全是假的？这都是掌门安排的，我只是照做而已，不能怪到我头上啊！唉，这个朴二华还在装傻呢。哦，对了，我应该叫你旺福的爹吧？还是金元盟奔雷手星雷啊？你们现在就可以派人去查看一下，这金身背后有一个黑色的掌印，就是这位奔雷手的成名绝技。我猜测，这个王掌门呢，与这个贺兰烟女子有情，之后啊，便有了私生子。可灵山派又不得娶妻生子，所以贺兰烟威胁要离开。可是青山掌门呢，又舍不得自己的孩子，便设好了一个局。但是这个局，偶然间被你知道。恰好你还发现王掌门察觉了家中有金元盟余孽的痕迹。于是你就动了除掉他的心思，顺势就给他出了这个主意。这样能行吗？那个女人几次三番来闹，若不依的，恐怕全门派上下迟早会知道这件事情。到时候声誉有损暂且不提，万一几个弟子闹僵起来，要您退位，那个时候真的就什么都没有了。王掌门既舍不得财产，又舍不得儿子，于是你俩一起谋划，又留了劲，制造了这起当众肉身化金身的戏码。原本3日之后，掌门等你自学将他唤醒，谁知道等来的却是致命一掌。之后，你再以金帛涂身，掩盖你的五毒掌。掌门身上果然有个掌印。是你杀了师父？怎么别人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呢？我跟你们讲，这些都是那个人的臆想。我还没有说完呢。哎，王守庆，掌门留下的那句真言可否借我一用啊？王掌门呢，原本想把灵山派留给他6岁的私生子，所以这个十字呢与其他的字迹不符，并且这张真言是有被裁剪过的。我猜应当是裁去了最重要的一句“其母姓贺兰”。你故意将消息透露给旺福表哥，又在祠堂装神弄鬼的引起火灾，无非就是怕这3个徒弟发现什么细节吧。你10几年来从来没有想过旺福，直到杀人灭口，终于想起被你遗弃的儿子。你还真是个好爹啊！你只不过是想扶他上位，将这灵山派控制在自己手中罢了。爹，真的是你吗？故事说得不错，可惜呀。可惜我还是没有证据，是吗？昨天贺兰的名字一冒出来，你就担心此事会暴露，于是连夜赶去他家，想除掉他们母子。我们早就在他们被子上涂了白红脂，一旦洗手，便会变成黑刺了。伸出手给大家看看嘛。为师父报仇！
话这么多，送你去见阎王！你放到边上。 劳烦你们先看顾一下，我这就飞鸽传书，找人押送他回百川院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还有什么要对旺夫说的吗？这个废物，他也配？狗东西！旺夫，杀人！别难过，等你长大了，少爷给你置办家宅田地。啊，没事。哎，不用谢啊。